奇怪，怎么他也进来，怎么他还没走？然后他就直接对我讲，然后就说你要不要跟我打炮的时候，然后就是揉胸啊，解裤子这样子，然后趁他松懈的时候，我就拿手电筒。然后我就赶快跑。哎，施小姐你好，想请问一下，那个 NONO 之前拍戏的时候是有尾随到你的到女厕过吗？他就是因为当时我是通告的姐姐，发通告发里面的姐姐，然后那时候我所有的人都。然后我进车，我奇怪怎么他也进来，怎么他还没走？然后他就直接对我讲，然后就说你要不要跟我打炮的时候，我知道很恐惧，但是要冷静，因为你不知道一个人。那种状况下会做出什么恐怖的事情来，但是我知道他下一步要做什么，所以就假装顺从他，然后就是揉胸啊，解裤子这样子，然后趁他松懈的时候，我就拿手电筒。然后我就赶快跑。那这件事你有跟其他的人反映过吗？比如说剧组的人？没有，因为这不是第一次。嗯。你说不是第一次是 NONO 不是第一次吗？还是什么的？在那时候是2013、2014，那他之前就有过，在2004、2006也有这样子性骚扰的，只是之后他都不认得。你说对你吗？在那个2013之前，对你就有性骚扰过？对，在电视，那个时候我是说话术。所以，那前两次你有那个摆脱他吗？有，就是也是很冷静，恐惧，但是要冷静。这是源自于我小时候有阴影，小时候就有阴影，所以我知道很恐惧，但是要冷静。那你说在厕所的时候 ，NONO 是已经有起生理反应了吗？有，就是一定，就是有感觉到有顶到，所以我知道他接下来要做什么。但是他到底大不大，我不知道啊。因为在那之前，你就已经那个中断了。对，我就是赶快避免这种恐怖的事情。那个最近你也有联络小红老师关于那个提告的事吗？有，就是有联系小红老师，然后提告就是统一由小红老师处理，然后也是经由小红老师知道其他受害者的部分，才知道他真的。那也才知道其他受害者的心境需要转换一下，所以我本来是不想说的，因为之前就有在联系，只是我一直都没有打算要讲，就很挣扎。那是因为知道有
其他的受害者心境需要转换，而且蛮夸张的，所以我才决定要声援小红老师跟已经站出来的，然后也给他们鼓励加油。我自己是很乐观的。